台湾第一名模林志玲刚刚过完36岁生日，属虎的林志玲今年犯太岁，妈妈吴思美十分心急女儿的终身大事，笑说该婚了。大器晚成的林志玲怎么能这么早成婚呢？2004年，林志玲一跃成为台湾首席名模，不过那时她已经30岁了。那么30岁之前她在做些什么呢？下面就随小编看一下林志玲出道前的三级艳照吧。你说我像个孩子爱耍赖，风无需逞强，因为雨不在，羽毛飞飘舞在青枝沙漏中，思念沙沙地水中流，剪不断仿佛坠落万千空，酷六娱乐整理报道。